简单吃一下算了啊。这个座椅套我想问一下能不能带走？我真是搞不懂哈，为什么我来鸿蒙之行、鸿蒙大酒店吃饭要花100万，你们来不用花钱？先来混饭吃，不然这100万的饭不吃有点心痛。保险不买名牌打不了。100万的饭，鸿蒙大酒店的饭菜，兄弟们看一下5菜1汤啊！我之前买保时捷好像是3菜1汤，果然档次上升了一点。先把饭干了再提车吧。干饭人干饭魂，干饭人吃饭得用盆，干饭人有精神，吃饱了都进不去门。干饭人胃口大，一张大嘴吃天下。OK， 25万的饭都吃得干干净净，还吃2碗，水果也要消灭干净，一颗可能就几千块。确实跟你们吃的水果不一样，就是甜。摆了这么多花，果然比那边气派一点。待会儿把我搞尴尬了。兄弟们，搞得我脸都红了。给你看一下第一人称视角，来看一下，还有蛋糕啊。对，还准备了蛋糕和鲜花。待会儿我们做一个交车仪式。可以，我都没开过，我先上车试一下，看一下。待会儿下午就把它开回去。哇，里面这个图片是怎么做的？还有一个，来进来看一下，上面一个恭喜周先生喜提新车，还特地换了个背景啊。我之前提问界名酒的时候都没有这种东西啊。好，感谢。来吧，可以撕了。要不要来感受一下？简单试一下算了啊。这个座椅套我想问一下能不能带走？兄弟们，第一视角给你看一下，水晶的布灵布灵的啊，这边也是布灵布灵的。然后呢，我一直中间说之前的温姐米酒旁边能不能用个镀铬条，你看一下 ，S800 全部给干起来了，就有点又尊又贵的感觉啊。这个以后接个客户，你们到我这儿买手机的，800米距离我也从车里面给你拉上来。开这个车的啊，还得准备是白手套帮你戴了，待会儿让你看好。我是给你买的吗？看着后排。完全的总统套房，来，见证奇迹的时刻。这个盒子是可以带走的，是吧？对，可以带走。看一下。好东西，盒子带走，钥匙留下。哎呀，这是无酒精的。来碰个杯，来一起碰个杯。谢谢，感谢。钥匙拿到，开车走了啊！这个饭好贵的啊，不让你走的，顺便送辆车，你说行不行？好的，拜拜，走了。